大家好，这里是宋说新语。这几天啊，看了韩国网友海新明研究室以及这个新出来的一个叫磁悬浮汽车做的这个手搓 LK99视频啊，我心里也动了。好多朋友在下边评论里起哄的，老宋你也手搓一下，这个手搓一下也未尝不可，但是呢，主要是要保证安全，对吧？对于一个门外汉来说哈，就是说，难点是很多的。我觉得呢，设备以及这个试剂以及温度控制，包括这些买回来的东西后续的用途，都是需要考虑的问题。咱们一个一个捋一下这个过程啊。所以我觉得啊，这个如果要做这实验，基本上都需要买新的东西，而这些新的东西呢，应该保证这个以后呢尽量能用。买东西第一呢是安全第一，要可靠。那第二个呢，尽可能和我露营的方格相似，将来呢。还能用啊！再一个呢，就是尽量避免之前的论文踩过的那些坑，所以咱们就捋一捋需要能哪些装备啊。我特意上淘宝搜了一下，还真搜了一下。第一个装备呢就是加热设备，就是马伏炉啊，在很多这个论文里边啊，他们做实验用的就是这种烧结的炉子。而这个炉子呀，在我看来，咱们生活中是最没用的，是吧？你买回来这个玩意儿当个烤箱可能都有点夸张。另外呢，价格又奇贵啊，都是在1万多左右，我估计能用的啊。这大几千的可能都不太行，我觉得。这个马伏炉这个玩意儿啊，这还是一个我原来以为是一个随便的设备，还不是，还真是一个专用设备，是德国科学家叫卡尔马夫在1827年左右发明的啊，就是这个密闭的耐火材料炉子，它可以隔绝空气，防止样品呢发生这个高温的氧化反应。那这个马伏炉呢，当然它是最没用的了，所以呢，咱就先暂时不考虑马伏炉了。那第二个方案呢是什么呢？就是韩国网友这个海新明研究室做的这个氧气焊枪，是吧？这个氧气焊枪呢，我也找了好多，就这样的啊。氧气瓶啊，然后那个乙炔瓶啊，还有这购买的事项我也都看了，发现这个玩意儿也有问题。它第一个呢体积太大，第二个买回来之后啊也确实没啥用，价格还可以200-300块钱，所以这个氧气焊枪这块呢就也不考虑了。那第三个是什么方式呢？就是丙烷喷枪，可能好多朋友见过这个玩意儿，其实就是烧猪毛、推猪毛用的那个东西，就这个玩意儿，这个加上我露营的气罐，它就可以直接喷，能达到1300度，这玩意儿可以。但现在28块钱这个喷枪头啊，它是不含那个转换头的。那有个露营朋友都知道，不同的气罐它是有一个转换头的，那个转换头恰好我还有，所以呢最低28块钱买个喷枪就能达到1300度，那你900度肯定也能达到了，是吧？所以这个加热方式可以暂定这个喷枪其实关键的呀，喷枪不是最主要的，因为无论是氧气焊枪还是马伏炉就不说，马伏炉是可以定温的，而氧气焊枪像海新明研究室做的那个，它温度怎么控制我不知道，它要如果用焊枪直接焊直接烧，那个温度怎么弄？所以呢需要一个温度检测的东西就是这种热电偶或者手持式的这种温度检测仪。这个我搜了一下这种说比玩具稍高级一点的这个也能用这个也有这样的。我们看一下这个枪。这个枪呢，这个枪图片我还没弄上来哈。这个枪呢大概是100多块钱，140-150块钱，能测到1300度，这也可以了哈。再一个就是干锅了，干锅呢也不买太大的，弄5两的就行，弄几根，然后就干锅前，你不能戴手套去抓呀，是吧？也不能下手去抓。剩下的呢就是化学试剂了最关键的就化学试剂。这化学试剂第一呢就是氧化铅。我先化学试剂之前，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合成路线吧。这是我参考的准备参考的这篇论文咱们先试试看看这篇论文呢之前是多次讲过的，就是德累斯顿工业大学他们的这篇论文。这篇论文里边给了一个详细的合成路线，你看一共给了7个合成路线，其中第一种就是这种呢，其实就是李世培他们做的那个线路那么第6种吧是真可爱呆他的那个线路真可爱呆的那个线路，对，真可爱呆线路就是没有硫酸根，它是磷酸铅、磷酸铜和氧化铅。我按照这种线路搜了一些药品，发现有一样东西买不来，就是磷酸铅。那我们就看一下第7种线路呢，是这个简单。
这个是磷酸二氢胺，这个有，所以呢，我准备采用第7种线路，就是氧化铅加上氧化铜，再加上这个磷酸铅。哦，它氧化铜应该是有的啊。我看了一下这个氧化铅是有的。氧化铅的话呢，我们看一下这东西是大概500克，也就是个几十块钱。它这个铁的含量还是很低的，看到了吗？0.001%啊，还是对，就是0.001%，这非常低了啊，这就是世纪级别的啊。再一个呢就是磷酸二氢胺，这个呢也比较纯，也是几十块钱。还有一个就是氧化铜啊，我这看的是焦磷酸铜，这个呢也是几十块钱，这个含量呢是0.01%的铁啊，这是化学试剂。所以呢，整体算下来啊，我把这个大概的价格拢了一下哈，就是所谓丙烷喷枪、温度检测仪、干锅钳子，还有氧化铅、氧化铜和磷酸二氢胺啊。我这个氧化铜可能当时做表格做成磷酸铜了，没关系，我们大概看一下这个价格。这是这个价格，加起来才300多块钱，好玩吧？但是这里边呢，你像气罐啊，这个手套啊，还有其他的那些连接的器件啊，原来露营装备的都有的。所以呢，这个东西你要是烧一锅也未尝不可啊，烧一锅也可以。但是呢，烧完之后会不会有相关作用，这个就难说了。因为这个按照这个论文里边说的呀，就是第7种的线路啊，就是这种线路。第7种的话呢，它实际上这个最后合成的这个线路之后，大家看这个分析里边，它讲的很明白。第7种里边，他们做的这个成分分析里边呢，没有发现铜，看了吗？没有发现铜。然后他们第7种做完之后的这个反应呢，铅和磷的比例是4，这很高了，铅的比例很高啊。所以这里边呢，我想换这个磷酸铜，这氧化铜换成磷酸铜，瞎搞一下。这个做完以后啊，这个样品的样子呀，第7种呢，它是黄色的这种晶体，就半透明的状态晶体。真可爱呆他做的那个呢是绿色偏黄的这种这种结晶体啊。那当然了，那第1种的话呢，应该就是那种灰色的那种体。但是按照德累斯顿工业大学的前3种路线呢，都没有发现这个 levitation， 就是半悬浮的这种可能。所以我准备啊，如果要做，咱就按照第7种的路线来做。当然了，做这个玩意儿啊，其实钱不是主要的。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尽量保证能做成，第二个呢是安全，对吧？所以还得继续好好这个研读人家这篇论文，从论文里边我们找感觉，它到底和别人做出有不同的地方来。如果说你做的和别人几乎也一样，那意思就不大了，因为咱不可能做这些 XRD 呀，做这种各种各样的分析，也没设备，更不可能去做更详细的那些电子显微镜啊，是这些的监测是不可能的。所以大概率啊，我们做的实验不会超过人家德累斯顿工业大学实验室的水平。但是呢，咱们可以魔改，对吧？魔改一下，是吧？我准备呢，这次把它的这个里边这个氧化铜换成磷酸铜，但是氧化铜也烧一锅。所以呢，还需要继续研读这个论文。研读完了之后啊，如果可行，咱就搞一搞。我准备呢晚上呢再请教一下我的助手，就是 ChatGPT， 包括 Cloud， 包括巴德，看看这3位大神是怎么给我建议的。你说行不行？好的，今天关于这个手搓 LK99 啊的准备啊，跟大家聊到这儿啊，当然也可能仅仅就是准备啊，最后不烧啊，大家可不要先预设，是吧？好的，今天我们先到这儿结束，我们一会儿晚上啊再录一期和 AI 对话的，拜拜。